有两个宇宙模型最为盛行，一个是稳恒态宇宙，一个是大爆炸理论。奥伯斯杨谬否定了无限宇宙模型后，大爆炸理论又得到一个个实测数据支撑，因此大爆炸理论逐渐占据了主导地位。然而，大爆炸理论的一系列验证存在问题，且本身大爆炸理论的形成条件、物理机制、力学机制、演化机制和基本理论存在严重错误。这一定要谈多普勒效应，这是宇宙加速膨胀的理论基础，但对于这个理论的应用出现了一个严重的逻辑问题。多普勒效应认为，在运动的波源前面，波长变短，频率升高，即产生蓝移；在运动的波源后面时，波长变短，频率降低，即产生红移。根据波红蓝移的程度，可以计算出波源循着观测方向运动的速度。但大家忽略一件极其重要的事情，多普勒效应不仅存在运动频移，也存在衰减频移。大量的实验与观测表明，多普勒效应也可以用波在介质中传播的衰减理论解释。波在介质中传播会出现波散现象，随距离增加，短波向长波移动。多孔介质脉冲声波实验表明，声波在多孔介质中传播时，存在频率主值向低频移动。声场中的任意位置，声波的主频偏移与介质的衰减呈线性关系。对同一介质，声波的主频偏移与长点距声源的距离成正比。多普勒效应分为运动频移与衰减频移，运动频移与运动成比例关系，而衰减频移与距离和阻尼成比例关系。宇宙加速膨胀是根据多普勒运动频移得到的。大量的实验和观测结果表明，多普勒效应分为运动频移和衰减频移。运动频移与运动速度成比例关系，与距离无关，而衰减频移与传递的距离有关，与运动无关。哈勃与助手赫马森合作发现远方星系谱线的红移与距离成正比，这是唯一被大量实验数据证实的。但星系红移是来自运动频移还是衰减频移，这需要严格论证。除了反推的运动速度，我们并没有实测得到星系相对地球的运动速度，但这些星系相对于地球的距离是通过大量的实测得到的。根据参数比例关系可以断定，与距离成正比的红移是来自衰减频移，而非运动频移。因此，根据星系红移断定宇宙加速膨胀是十分严重的错误。